哎，我们的设计师还在这儿给我留了2个暖管，说万一哪天我要改变主意了，在这再架个什么阳光房，可以把这个地暖管再扯过来，都挺细心的。楼上呢，基本就这个样子，3层楼很简单，就是7、8个小房间。然后从这儿能看到楼下的这个池子，你看我给阿敏建了个新型的鱼池。我看这个新扫个尖儿，扫个新尖尖啊，新尖在这里，新尖在这，好吧？这个不是花心吧？你看这个是个花心。这不是花心。然后这边是个配房，我带你们下去参观一下我们的配房。这是我们家的配房，这个配房呢，我特别喜欢有几个设计，做了一个拐角的一个外露的拐角的这个大玻璃，然后呢，以后在这炒菜做饭的时候能看到院子外面，院子外面也能看。哎，小伙伴来了，他来了，从哪儿来的？对，人家刀了是挣钱盖房子，他呢是在家里看家，对吧？都有贡献啊。